10个家长就被8位学生拖着走。担心这回家长队增加到14个人，再次对决警女拔河队8枚圆力，糗了，只撑15秒又被 KO。出大绝招，20个家长一起上，20人对8个学生，人数不公平。但比赛结果，家长们输得惨兮兮。因为他是代表我们国家，我们当然是没有办法赢他，对不对？不过我们也很尽力了。这是见证，拔河的见证。就是稍微有撑一下，对啊。还蛮有。蛮有强度，还蛮好的。高中家长组队向世界冠军下战帖，但人数多不代表力气大。这些爸爸妈妈们个个表情狰狞，双手用力到爆青筋，最后还是吞败仗。平常太少运动了，现在可能已经体力透支了，还要再加油啊！很累很累，一年都没有运动量这么大。激烈厮杀，跌坐在地，横躺一排的怪姿势，画面逗趣又好笑。和神力女孩们的友谊赛，家长们真的是来练身体的。记者林信、谢少玉敏 ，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